折尾像是什么？就是因为我们很多不能玩，太重了，因为我们太重了，是哦，超重。然后我们就变成香蕉船跟那个大力那个。你奶奶干嘛？海战车，好像车我，海战车，香蕉船哟，香蕉船说嘛，那就说嘛。大雄哥是第一个嘛？啊，最后，第二个没？是啊，你也有摩托车，谁上摩托车？哎，不是你，对，是香蕉船哎，香蕉家转呢？一样的。你忘记我们当初？我觉得这一问好笑。忘记我们当初我们爬上来的吗？我觉得这样船可以啊。到底怎么声音？哎，不要，太高太高了。走，我垫脚哎。重心保得住，不要翻船，有浪花，有浪花，有浪花。他的脚很短，啊！把那个浪花就变成这样。直男流浪花呀。好烦哦！那我们玩一个不一样，我们把香蕉船这样子玩吧。阿杜第一个，阿杜第一个，阿杜喂。我这场没有玩，这场我没有买，这场我没有买。我觉得按照这个啦，好烦啊，肚子好痛啊！香蕉船，海战车，好累。海战车是一个人的。他是可以把麦克